夫人来了，夫人，夫人来了。夫人，夫人，夫人来了。夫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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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方七佛那酒可不是好喝的，我倒想听听到底是什么内容。说。哎呀，夫人，几个当家的都合计过了，夫人身子不便，这事儿夫人暂且就不要管了啊。老三我呢也不便对夫人说，夫人真要想知道，那还是事后去问大当家的吧。 我的腿！你个鬼门！哎，要下蛋了还这么收狠？我早就想收拾你们几个了。今天你是撞枪口的了，知道吗？这下载的母狼更狠。你还不想说？你要再不说，你就再也没有说的机会。 嘿，把枪让开，让开！也行，让俺告诉你，老大跟几个当家的，那是去弄方七婆他们招安的事儿去了。嘿，你去管着，去管着。马太太，飞马，夫人，你的身子。 啊，进来进来！东营大当家的，山野草寇，不敢当啊。哎，贵夫人呢？ 方司令呢？哦，司令已恭候多时。走，大当家请慢。司令有话，为了不骚扰民众，随从部队一律在门口等候。你小子，想我们是匪不成？老子们是匪，又怎么样？大哥，各位当家言重了，司令提携民众。 确实一番美意呀！好吧，客随主便。老二，随我去见方司令，其他弟兄们留在这里等我，老五你来指挥，弟兄们都机灵点儿。大哥、二哥，放心去就是了，兄弟，有数。放人。 弟兄们，罩子都给我放亮着点儿。少保主能前来赴宴，可是给方某莫大的面子。方司令，莅临上清江，理当拜会。少保主，少年英雄。敢问，这位就是少夫人？正是贱内。公子好福气啊，夫人果然是国色天香啊。 敢问是何方人士？哦，她是我武汉国立大学的同窗。呵呵呵，还是个才女。一会儿酒会要作诗吗？丹青也行。好啊，夫人如此有雅兴，方某将荣幸之至。我接上茶。来了。
是不是还请了别的客人？啊，是一位少堡主熟悉的朋友，即刻就到。黑风洞，这半天大当家的到。王司令，什么意思？少堡主稍安勿躁，我知道你们两家梁子结得很深，那为什么还要这么安排？ 是让你们两家都给我方某人点薄命。面子不是这么个给法，我潘世宝从来不和官府来往，更何况是匪。少堡主，这半天虽然是匪，但也许一会儿就是官府的人了。少堡主为上清江第一大豪门，难道说就没有义务在方某周安这半天的当口做个见证吗？ 二位当家的，请。是这样，我早该想到这是个圈套。大当家的，先请坐。 大当家的，刚才方某还跟少堡主说，你们两家都要给我方某点薄面。黑风洞同庞司令之间的事情，难道需要少堡主在场吗？当然，潘世宝是上清江最大之豪门，关乎地方治安。招安之事，理当同政府通力协助。大哥。 方司令联络了地方豪强和黑风洞来谈招安之事，足见郑重和诚意啊！是不是让方司令先谈谈招安的条件？遗憾的是，大当家的没能带夫人前来赴宴。哼，黑风洞遮半天当家，叫他来干什么？